很好吃耶！今天带大家来桃园新开的超美北欧风早午餐店福岛西。走进餐厅就看到疗愈系甜点的虾米高手，整个环境挑高还闻得到木头香气，整间店环境超舒服。来看看我们点了哪些餐点。青花椒控千万别错过这道青花椒咸猪肉胡麻沙拉，咸香带点微麻，超级刷水。今天最惊艳也最推的就是这道啦，炙牛肉牛肝菌细扁面，浓郁牛肝菌香气，牛肉炙烧到刚刚好的软嫩熟度，口感细腻，好好吃。番茄干贝浓虾汁炖饭，每一口都是满满的海味，炖饭吃得到米心，海鲜控可以试试。一定还要来个松露薯条，不管是吃餐点还是下午茶，都很适合来福岛西，推荐给大家。